前列腺炎与喝水有关。医生忠告，过了60岁，喝水牢记3喝2不要。孙大爷今年刚过60，前段时间他开始频繁起夜，一晚上得跑5、6次厕所，折腾的睡不好。听朋友说多喝水能冲刷前列腺，他立马行动起来，每天抱着水壶猛灌，不知不觉每天要喝5、6升水。可是情况却不见好转，反而更加严重，起夜次数更多了。白天也常常跑厕所，甚至有时觉得肚子发胀不舒服。孙大爷百思不得其解，最后只好去看医生。医生听完他的情况后，笑着说：孙大爷，喝水确实重要，但喝水的方式更重要。尤其您这个年纪，过了60岁，喝水可要讲究3喝2不要。一、前列腺炎与饮水的关系。前列腺炎对许多男性来说，无论是起夜频繁，还是尿频、尿急，前列腺炎的症状总让人心烦意乱。很多人认为，既然是炎症，多喝水应该有帮助。毕竟多喝水能让身体更快排出毒素，特别是网上流传的说法，说多喝水能冲刷前列腺，让炎症也冲走。这个说法听上去有些道理，但实际情况并不这么简单，甚至这种做法可能适得其反。首先，前列腺炎的成因复杂，并不完全是炎症那么简单。前列腺炎大致分为细菌性和非细菌性，真正由细菌感染引起的炎症其实占比很少，更多的前列腺炎患者实际上是非细菌性炎症，也就是说并没有具体的细菌在作祟，而是因为前列腺长期处于充血、肿胀或应激状态。这时候即使喝再多的水，也很难通过尿液的冲刷来改善。另外，前列腺的位置和生理结构也决定了饮水对它的影响有限。前列腺位于膀胱下方，尿道上端周围，并不直接参与尿液的形成和排出。多喝水的确能增加排尿量，但并不能直接触及或清洗前列腺组织本身。这种冲刷想法其实是将前列腺误当成了膀胱或者肾脏。很多患者因为想缓解症状，拼命喝水，甚至一天5、6升，不停跑厕所。这样的做法不仅可能让症状更加明显，还可能导致体内的电解质紊乱，身体反而更不舒服。当然，适度的饮水在一定程度上能帮助前列腺分泌物正常排出，因为尿液浓缩会刺激膀胱，长期如此可能引发泌尿系统感染。这也就是为何适量饮水有助于尿路健康。科学饮水的精髓在于适量、分次、温水饮用，而非大量或猛灌。老年人饮水不应被当作治疗前列腺炎的特效药，它更像是生活中的一种健康小习惯。二、老年人饮水3喝2不要。很多老年人对喝水养生性的深，不少人一天抱着水壶不撒手，担心少喝一点水身体就不清不净。尤其对于前列腺不好的老年男性来说，更是把喝水当成救命稻草。但实际上，老年人喝水是有讲究的，盲目猛灌水只会增加身体负担。这里有一条简单的3喝2不要黄金法则，能帮助老年人更科学、合理的喝水。3喝指的是3个关键饮水时间，对老年人来说，正确选择饮水时间比不停的灌水有效得多。第一个时间是晨起时，早上醒来后，经过一整夜的代谢和水分消耗，身体急需补充水分来启动发动机。在空腹状态下，喝一杯200到300毫升的温水，能帮助体内各器官苏醒，同时有助于排毒。第二个饮水时间是上午10点左右，这个时候人已经开始活动了一段时间，身体的新陈代谢逐渐加快，消耗的水分也增加。适时补充一杯水，不仅能保持体内水分平衡，还能提高身体代谢效率，帮助排出代谢废物。第三个重要时间是下午3点，这个时间段大部分老年人可能已经午睡或小憩了一会，身体状态相对放松，但仍需要水分维持循环和代谢。下午的这杯水还有助于降低夜晚的饮水需求，避免晚上因为喝水过多而频繁起夜。至于2不要，是指2个喝水禁忌，老年人需特别注意。第一，不要空腹猛灌冷水，很多人习惯一大早就喝凉水，觉得清醒提神，甚至用冷水来冲刷肠胃，实则不然。冷水会刺激胃肠道，
对那些本来胃肠功能不好的老年人来说，容易引发胃部不适，甚至诱发胃痛。第二个禁忌是晚上临睡前不要喝太多水。老年人普遍睡眠较浅，加上前列腺问题，不少人本来就容易夜尿频繁。如果睡前大量喝水，会直接导致夜间起夜次数增加，不仅影响睡眠质量，还会让膀胱和前列腺压力更大。晚上实在觉得口干时，可以小口抿一点水润润喉咙即可。3喝2不要是根据老年人身体代谢特点总结出的饮水法则，既能满足身体的日常需求，又能避免不必要的健康风险。这种科学适量的饮水习惯比单纯的狂灌水有效得多。3、饮水量和水温的误区。不少人可能都听过每天8杯水有助于健康这种说法，不少中老年人更是把它奉为饮水金科玉律，认为只要每天喝够8杯水，健康就有了保障。可这条8杯水理论并非适用于所有人，尤其是对于老年人和前列腺炎患者而言，这种说法更需要量体裁衣。8杯水这个建议最早来自于欧美健康学界的一个广泛传播的建议，目的是为了让人们保持适度水分摄入，因为现代人经常容易忽视喝水。然而，这条8杯水的量化建议是按照年轻人和普通人群的日常代谢需求来设定的，并没有考虑到老年人、前列腺问题患者的特殊需求。实际上，人体对水的需求量会随年龄、体重、气温、体质等因素变化。老年人随着年纪增长，代谢和排水的能力都会降低，过量的水摄入会给身体带来不小的负担，特别是前列腺患者。老年人饮水应量体裁衣，而不是一刀切的追求8杯水。科学的饮水量应该根据个人调整，一般建议每天保持1500到2000毫升左右的饮水量即可。如果平时吃的食物水分较高，饮水量还可以适度减少。正确的饮水量仅仅是健康饮水的一部分，水温同样重要。对于老年人来说，温水比冷水更合适。喝温水能减少对胃部的刺激，也不会导致血管收缩，能更好的被身体吸收和利用。相反，很多人习惯早上起床猛灌一杯冷水，想通过这种方式提神醒脑。殊不知，冷水进入胃肠道后会直接刺激胃黏膜，引发胃部不适，尤其是胃肠功能较弱的老年人，可能还会出现胃痛或胃部不适。温水的最佳温度大约在25到35度之间，接近人体体温，对肠胃友好，尤其适合早上空腹饮用。如果特别喜欢喝凉水，可以在平常白天活动量较大、身体较热时小口喝一些，但要避免一口气喝大量的冷水。4、科学饮水的最佳搭档。科学饮水是前列腺健康的重要一环，但要想真正改善前列腺炎症状，适量的运动和合理的饮食搭配，才能让饮水的效果更好，帮助老年人更有效的改善体质，增强抵抗力，减少前列腺的负担。老年人随着年纪增大，身体的机能逐渐下降，适量运动正好能帮助促进血液循环，让前列腺周围的血流更顺畅，避免久坐和缺乏运动对前列腺产生的压迫。每天进行半小时的低强度运动，散步是很好的选择，不但运动强度适中，还能呼吸新鲜空气，放松心情。太极拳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太极的慢动作也能减少久坐引起的前列腺充血问题，这对健康有很大帮助。适量运动的同时，合理饮食也是重要的一环。前列腺炎的饮食重点是减少刺激，吃一些对前列腺有保护作用的食物，比如含有番茄红素的番茄和南瓜子。番茄红素是一种天然抗氧化剂，能帮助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对维护前列腺健康有一定帮助。老年人可以每天吃一些熟番茄或番茄制品，这种抗氧化物质更容易吸收。同时，南瓜子也含有丰富的矿物质和脂肪酸，对前列腺健康有帮助。每天可以适量食用几颗南瓜子。除此之外，富含优质蛋白的食物也应在日常饮食中多加选择，比如鱼肉、豆制品、鸡蛋等，能帮助身体修复组织，增强免疫力。这些蛋白质不会增加肠胃负担，对老年人较为友好。科学饮水、适量运动和合理饮食就像是3位默契的伙伴，相辅相成。老年人根据身体需求适度饮水，
搭配规律运动和健康的饮食，能够更好的控制前列腺炎症状，提升生活质量。科学的饮水、运动和饮食搭配，将是老年人迈向健康生活的最佳保障。